的细菌，它只比病毒大一点，几乎看不到。那为什么会看到？就是因为它是住在红血球里面，所以有梅浆菌感染的人，其实你的红血球你要做比平常多很多的红血球来供养梅浆菌。大家听过供佛吧？不要供梅浆菌，不太好啊。那其实，所以供养梅浆菌的时候，你就会，那梅浆菌住在你的红血球，它就会欺负你的红血球，吃红血球，喝红血球，所以它的大便、小便怎么办？它就流到你的血里面去，就制造一些症状啊，像咳嗽啊，或是疲倦啊，或者是关节痛那样。可是呢，因为大家多吃一点就好。我还看过有一个人的血，我一个好朋友的血，他的血看到1/3被梅浆菌吃掉了。然后他竟然告诉我说他体力很好，他没问题，他都每天吃1块牛排。我跟他说你的牛排全部在供养梅浆菌那样，可是他也不理我，他就走了哈。那相信我哈，鲜少致命，但是不被重视，甚至很多人说它是人类的生理菌。其实它却是我们老年人死掉的主因哈。那梅浆菌有什么问题哈？就是它也可以让你变成肺炎哦。那所以其实讲它是共生菌也是合理的，因为我们就是供养它嘛，它是要共生没错哈。那你知道最近我看到一个很可怕的一个新闻，就是我们常常听到说干咳这样，这是过敏啊、胃食道逆流啦、慢性咽喉炎啊、鼻涕倒流啦，很多医生大家都听过吧啊。可是最近上个月还看到一个大医生解说，这是妄想症啊，大家这是妄想症，你是妄想，你想太多了才会这样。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。那你知道，只要一被他诊断为妄想症，你要吃什么？你要吃镇静剂啊，好可怜啊。那所以梅浆菌大概是这样讲哈，就是说正常的红血球是完全没有菌的，是个圆盘状的，它梅浆菌住在里面一粒一粒的，那就是梅浆菌。一粒哈是一个梅浆菌的家族哦，大概有一粒代表30只到100只的梅浆菌住在里面，它是这么小。所以被我们偷看到，那因为看得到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稍微窥视一下上帝的那个厉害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么深层的这么深的一个生命的活力？那我常常讲一件事，就是人类占领了全世界。今天全世界都属于人类的。人类只要今天插个旗子，国家是去占领，我们人类就把它买下来，就是你的，永远是你的。那就是人类占领全世界。可是对不起，梅浆菌占领全哺乳类它不包括人，全部都被它控制。那梅浆菌就是所谓的非典型的感染大家听过非典型的？以前 SARS 的时候讲都是非典感染，其实 SARS 是属于典型感染那也就不需要吃药的咳嗽，几乎都是梅浆菌造成的。什么人会咳嗽？大家有没有奇怪？有人感冒就咳嗽，有人感冒不咳嗽，有人感冒3-4天后咳嗽，它是有原因的，其实是有原因的就是感冒的时候，如果你身上有本来就养着它，譬如说你平常就喉咙卡不舒服，会干咳1-2声，也不会吐痰，比较不好睡，比较浅眠，体力差一点的时候，关节硬一点胃肠怪怪的，常常会拉肚子或便秘的你一感冒，这都是梅浆菌感染的现象。大概99%，你一感冒，当天就咳嗽了。所以感冒和咳嗽也就可以发现到，其实就是梅浆菌。可是呢，你要验血，在医院就是我一定要验血，验抗体，因为它没有办法，它没有高倍显微镜可以看。可是验血就是有6-7成可以看到有阳性，那剩下的3-4成，你就是那个倒霉的3-4成，通通要去吃。止咳药、类固醇什么的，就这样，因为你不知道医生也不知道怎么用，因为把你当作过敏来看。所以这是我当年就做了一个，这其实都是我自己花钱的就是因为现在比较好，现在其实也不能乱报，一报出去了我就会被合扣的其实阳性率抽血只有68%，怎么办？剩下的怎么办？就是最大的问题。那也就是说，我利用这个 BVD 的显微镜可以看得到，就发现到，其实有5个原因可以造成咳嗽
那第一个是咳嗽的病人，血液霉菌一定很多哦，大部分都很多，看的就是这样一粒一粒的很多哦。然后第二个，咳嗽一定是一家人的事情，相信我，你的孩子咳嗽的时候，你一定自己都比他们还惨哦。那只是为什么我们没生病？就像我刚才讲，医生为什么奇怪，明明霉菌这么多这么惨，可是竟然还活着还没病，怪哦。那一个就是一个屋檐下，那个我们在咳嗽的时候，将霉菌的水雾飘散到全家，你就一直吸进去，一直吸进去，一直吸进去哦。所以可以合理，所以他们是差不多的，我们可以合理推断，家族的成员都会有相似的数量的霉菌，那只是跟你的抵抗力有关系，造成的你会不会咳嗽？那但是呢，有霉菌感染不一定会咳嗽，你一定要有一个感冒病毒感染到的时候，你才会咳嗽。这就是一个启动器，就是一个开关。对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长辈没有咳嗽的平均，我有一个算法，就是一个镜头是10层，那可以算出来，长辈就是没有咳嗽的长辈跟感冒的小孩子的层数，一个是11.7，一个是11哈，就是大人都没生病哦，可是其实我们的霉菌感染比大人还多哈，大概是意思，也就是告诉你，咳嗽绝对是一家人的事情。所以我每次叫那个孩子看了1个月都不会好的咳嗽病人，叫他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吃药比登天还难，到现在都